你是谁？就是你的数字分析员。人是可以复活的。我认为从2023年开始，每个人都可以达到一个数字永生，不低于人类的这个智能体系造出来的。如果你不能去消灭它，那你只能去选择工作。AI 数字人早已不是新鲜事，直播、广告，很多场景中都能见到应用。2022年起，从事人工智能行业的张泽伟，成为第一个为普通人定制 AI 数字人的人，帮助他们复活去世的亲人。因需求火爆，他在几个月完成600多单，评上热搜，引爆讨论。国内外各大媒体的采访邀约不断。今年1月，我们拜访了他的工作室。张老师您好。你好。那个是亚兰，您现在是在做什么呀？我现在是在搞一台算力的服务器。就是最近您接到的相关的单多吗？少的时候几十单，多的时候有上百单，有时候过了好几天才看到。对。当时为什么想要从事这一行？一个偶然的契机，一个朋友的父亲过世了，就找到我们，问我们能不能做一个相当于说他父亲的一个类似于数字人的角色。我的理想就是说，我要为每个普通人都能达到一个数字人。工作上我可以是你的私人助理，生活中我可以是你的贴身管家。现在就是大概有哪几种形式？第一个就是说，所谓的我们称之为 AI 疗愈嘛，通过换形象啊、换声音啊，跟人去沟通。目前确实只有这种方法才能真正意义上去跟人沟通。还有一种就是说，可以把它区分为就是智能术。你在哪里？我在南京，想你了。那我们聊聊吧。你说的话，他就回答。还是达不了说完全的，就是真的能跟人沟通这样的这种情况。您的这些用户的画像大概是什么样子啊？从小到老，有些年纪比较小的，他想复刻自己的偶像，复刻自己亲人的形式会比较多。有这么样一个客户，就是说他的孩子父亲因为一些特殊的原因进去了。天天问我爸爸怎么还不回家，爸爸是不是不要我们了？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说。嘿，瑶瑶，我是谁？爸爸。小朋友，你准备睡觉了吗？今天你想跟谁睡啊？爸爸。啊？跟爸爸睡啊？可是爸爸在很远的地方工作。你们会进行一些筛选吗？首先第一个就是说，你是因为什么要做这个事情？但是我觉得这个范围，对方可能会说的特别宽泛。我们也会同时和他签订一份协议，绝对是不能违法违规的。如果有触及这方面的东西，那我们会立刻就会去报告相关的机构，然后他的这个东西到底适不适合做。曾经有一个母亲，也是自己的孩子走，想该自杀了很多次，都是哭得很惨的。而且看到他们里面这个形象，就跟他打招呼啊，可能会受不了。我们有专业的一些心理咨询师，那么最后判断出这个事情不能给他做。你们也是有一套自己的价值判断在里面的。是的，现在也没有说一个行业标准，我们就认为只要你不触犯法律的一些同样，不违反一些道德的。那你训练出他像这样的一个数字人用了多久？1周。对。你需要不断的给他输入一些语料，那他就是对你就越来越了解，最终就变成一个真正意义上的数字分子。就像一个养成游戏，你未来我是要把它软硬化结合，去做成一个数字像化。大家可以跟逝者直接对话，这种。脸或许可以很逼真，然后声音也可以是完全一样的，但是你这种感情你怎么去复刻它呢？每个人心里他们其实都知道这是假的。就是我们一些客户有跟他视频的时候，他都不需要我们去说话，就让他看就好。从2022年开始，张泽伟已经接到600多单。我很好奇，具体使用了技术复活亲人的人，到底是如何看待这项技术的？你好，之前联系过您的。首先这个技术我是早就知道了。我二舅因为一个意外离开嘛，主要是瞒着我的外婆，是想让她开春或者是天气好一点、暖和一些的时候知晓这个事情。我回家之后，我来视频，让我的二舅然后重现在这个视频的对面嘛，正好是把我那个外婆喊过来接一接。你要打电话过来了，哥听听啊。好哥。不然嘛，我在那里叫那边叫么多。当时他建模建出来之后换上去，你觉得像吗？
微表情的话呢稍微有点变化，但是不仔细看还是比较像的。甚至没有在自己亲人去世的第一时间知道这个事情，甚至被自己身边的人还隐瞒了一段时间，再知道会不会也是一个双重的打击啊？那我的目的就是很简单，我那外婆的话呢，然后那么大的年纪，那么孱弱的身体，正常人的思维他是不是太容易经受这种打击的？人他的真正的离开不是说死亡，而是遗忘。60%的人都选择用换脸、换声音的方式复活亲人，它能够让人的表情实时变化，几乎看不出破绽。我也进行了测试。莫老师，我给您打个电话试试看。您还记得第一次您扮演，比如说一个逝去的人给对方打电话过去的时候，对方什么反应吗？其实对方不在。以前我们经常看这种科幻电影啊，就是怕人工智能有一天拥有意识。你觉得这个遥远吗？这个是不了的，我感觉快则3年，短则就慢则5年。如果一旦其有了情绪以后，那其实跟人差别就不太大了。黑镜嘛，里面有一集讲到说，人类就是有一天其实是可以提取自己的意识副本了，之后把它放在一个盒子里面，意识副本其实他感觉到非常的痛苦，因为他有感受嘛，在外面的这个人就会觉得他只是一堆代码而已，就不会对他有任何的共情。这个东西其实未来是一定会发生。脑机接口能打通的情况下，基本上这个事情不了解。已经去世的人，他的意识副本，就假如说留在这个世界上，他又没有身体，然后但是他可能拥有人类一样的思维、情感、记忆。可以给他装个身体吗？那他真的会快乐吗？从我的角度来说，我觉得永生并不是一件快乐的事情。但你还是想给大家每个人都有一个 AI 数字人。复活的真正意义是在于陪伴，去减轻他们心理上的痛苦。人性其实就是希望陪伴和被陪伴的，没有真正的意义上希望孤独。假如有一天这个 AI 数字的化身，它也拥有了本体的意识、情感经验，那到底哪一个才算是一个真实的你？其实都算，它并不是说谁是谁，谁代替谁的关系，而是一个共同的关系。但是科技它是不可逆的，如果人真的把一个不低于人类的这个智能体造出来的话，如果你不能去消灭它，那你只能去选择工作。水啊、电啊，人他只是发现了这些东西，人类就凭什么驾驭在500万以上的？